微波真空干燥机集成了微波加热技术和真空干燥技术的优点，在食品、化工、医药、花类、果类、纸袋、电子产品、净膏、纳米材料等行业中得到了广泛应用。其优势主要表现在以下几个方面：一、快速干燥。微波加热能够迅速穿透物料，使水分快速吸收微波能量并转化为热量，从而实现快速干燥，大大缩短了干燥周期。二、温度均匀。微波加热能够在物料内外产生均匀的温度分布，避免了传统加热方式中的热量梯度问题，确保了物料的均匀干燥。三、节能高效。微波加热的热效率较高，能在较低的能量消耗下完成干燥过程，有利于降低生产成本。四、低温干燥。在真空条件下，物料的水分可以在低温状态下蒸发，适合热敏感物料的干燥，有效保持了物料中的营养成分和色泽。五、隔氧干燥。真空环境降低了干燥过程中的氧气含量，有利于防止物料的氧化反应，保持产品品质。六、提高产品质量。由于干燥速度快，温度均匀，可以获得高质量的产品，特别是对于对干燥质量要求较高的物料。七、节能降耗。与传统干燥设备相比，